大家好，我是小丽，欢迎来到老实讲 news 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聊的一则故事，可以说在网上引起了不少讨论，也让很多打工族看了之后忍不住思考一个问题：到底什么才叫真正的敬业？事情的主角是一名来自马来西亚的退休员工，名字叫 Kamarudin Abdul Rahman。根据报道，这名今年已经71岁的男子在年轻的时候曾经在 TMB 工作，而最让人惊讶的是，在他的整个打工生涯里，他做到了很多人几乎无法想象的一件事，那就是整整34年从来没有拿过一天病假。没错，是一天都没有。很多人看到这里，第一反应可能就是真的假的。毕竟在现代社会，打工族请病假其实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。人都会生病，也会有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但这位大叔却说，在他工作的34年里，不管遇到什么情况，他都没有申请过病假。根据他的分享，他是从22岁开始出来工作，一开始做的工作其实非常基层，包括扫地、处理账单等等。后来随着时间过去，他的职位也慢慢改变，甚至还当过货车司机。但是不管岗位怎么变，有一件事情始终没有变，那就是他从来没有请过病假。他回忆说，在那些年里，其实身体也不是完全没有出问题，比如说发烧、咳嗽、牙痛、头痛，这些情况当然也曾经发生过。有时候摩托车坏了，甚至发生过工作上的小意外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依然坚持去上班。他说自己不请假的原因其实很简单，第一是为了家庭，第二是因为他对自己的工作有一种责任感。他说，在那个年代，很多人出来打工，其实最大的目标就是养家糊口，所以即使身体不舒服，也会尽量坚持工作。而他也一直把这种奋斗精神记在心里。他曾经说过一句话：奋斗精神一直刻在我的心中。听起来确实很励志。而在他退休之前，他的单位还特别给了他一张表扬证书，感谢他多年来的服务。虽然没有什么特别盛大的庆祝仪式，但对他来说，这张证书已经是一种很大的肯定。不过这个故事之所以会在网络上引起这么大的讨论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原因，那就是他在接受访问时说了一段话。他说，现在很多人，不管是在私人公司还是公务员单位，一点点事情就会请病假，比如说下大雨，感觉有点累，甚至摩托车爆胎都有人会拿 MC。 在他看来，其实很多时候并没有必要这样。他认为现在的年轻人有时候被保护得太好，甚至有点娇生惯养。他说，如果一个人想要进步，就应该改变懒惰的习惯，因为如果一个人动不动就请假，其实也会给其他同事带来不便。这番话一说出来，马上就在网上引起了很多讨论。有些人听了之后非常佩服这位大叔，他们觉得能够34年不拿病假，确实是一种非常强的责任感。也有人说，这种工作态度确实值得尊敬，毕竟在现在这个时代，要做到这样真的很不容易。但与此同时，也有不少网友提出不同的看法。有网友说，不请病假并不一定就是好事，因为如果身体真的不舒服，还硬撑着去工作，反而可能会影响健康。甚至有些人认为，如果生病还坚持上班，可能会把病毒传染给同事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请病假其实是一种对自己也对别人负责的行为。也有人表示，现在的工作环境和以前已经不一样了。以前很多人出来打工是为了基本的生活需求，但现在社会更强调工作和生活的平衡，适当休息，照顾好身体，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。所以对于这件事情，网友们的看法其实是两极分化的。有人觉得这是一个励志故事，也有人觉得这只是不同年代的工作观念差异。不过如果从更客观的角度来看，这个故事其实反映了一个很真实的现象，那就是不同年代的人对工作的理解确实不一样。像这位大叔成长的年代，很多人从小就被教育要努力工作，不要轻易请假，而现在的年轻人则更强调健康生活质量以及工作的合理安排。
两种观念其实都有自己的道理，所以问题也许不是谁对谁错，而是时代在改变。当然，不管怎么看，这位大叔34年没有拿过病假，确实是一件很罕见的事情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这个故事才会在网上引起这么多人的关注。有网友甚至开玩笑说，如果这种记录申请世界纪录，说不定都可以成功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每个人的身体状况、工作环境、生活压力都不一样，有些人可能真的很少生病，但也有些人可能因为工作压力大、生活节奏快，更容易出现身体问题。所以请病假这件事情本身其实并没有绝对的对错，关键还是在于每个人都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做出选择。最重要的是在努力工作的同时，也不要忽略自己的健康，毕竟身体才是最重要的本钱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故事。一位马来西亚退休员工在34年的工作生涯里，从来没有拿过一天病假。他的坚持让很多人感到佩服，但他的言论也让不少年轻人产生了不同的看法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是你觉得34年不拿 MC 是一种值得学习的精神，还是一种过度拼命的做法？欢迎在留言区说说你的看法。如果你喜欢这种简单直接、老实讲重点的新闻内容，分享视频记得点赞订阅老实讲 News。我们下期再见。老实讲 News， 深度解析新疆事件，趣味存真，探寻事实真相。老实讲 News， 与能一起洞悉世界。